是你快乐，就我是你快乐。祝你生日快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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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祝你生日快乐。来，嘉庆哥。你不爱吃啊？天意，我无达到你安尼对待我，你紧回去。是不是有大事？我家己决定。你莫了准讲我唔敢，我早就已经下定决心啊。你不应该来这么垃圾所在，你走。你不走，我就不走，除非你跟我做伙走。我是会走去对，我这世人多少年，你安尼敢是会听话我？这是我的代志，什么叫做听话呢？认真讲起来，这一切变成安尼，你妈妈要负一半责任，另外一半责任，我爱负责。当初，我若是接受你的感情，嫁乎你。今仔日是不是大家拢袂遐尼啊痛苦？天意，别过来找我，我跟啥物拢无。就算讲你啥物拢无，你还够有啊？你赶紧回去，我嘛要回去。你可要回去桥卡？我已经无所在去，所以你承认啊？你是因为无所在通好去，才把桥卡当作你的家。那是你不给我，给你一个家。志强哥，敢讲你还阁无了解？现在在我的心肝里，你有我那么重要。你骗我的，对吗？你抓准讲这三年，我一直来找你，是为着什么？我不是想要弥补。是因为我对你是认真的，我每一天拢想要看到你，我想要知影你过得好无。你为什么要对我这么好？因为你妈妈对我就好呀。你敢知影？你家己的时阵，我的心真
真足疼，足疼啊！Thank you.